哎呀，看啥？你不吃饭？不想吃，肚子不舒服。咋个了嘛？我刚刚上厕所，竟然把中间吃的豆芽原模原样的拿出来了。你说啥？我刚刚上厕所的时候，行，滚啊！滚远点！我吃饭，滚！听我说完嘛。滚！你都不关心我一下子吗？现在走开，我吃完了，关心你啊。吃的啥子嘛你？白菜，好吃吧？你要吃就吃，不吃就滚。算了，我恐怕等他吃完，我又原封不动的拿出来了。抓！走！哎！好，我不说，我就坐这儿，我不说了。你确定不说嘛？我不说。我坐在这儿。不准说话哈。哎呀！你咋个了嘛？没啥。你要不去登个厕所？哎不，中间吃的我都已经拿完了，哎，再也不去了。好了，打住啊！哎，我还是去走下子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这次力有点大，没忍住。滚呐！你滚远点行不行嘛？我在吃饭呢，你能不能走开点嘛？哎呀，走嘛走。哦，走。这个饭我不吃，真的我给他吃了。我也不是故意的啊，对不起啊，倒你的胃口了。你能不能忍一下嘛？忍不住啊，那个夹得住嘛？哎，好了，你快吃啊！我保证不再放了，好吧？快吃！哎呀，走一下是舒服多了。你是不是拿到裤兜子里面了啊？没有。咋了？到厕所去，走厕所去啊！我去厕所。你绝对拿了，我跟你说，你绝对拿了，走啊！你给我洗啊！我给你洗，走，我给你洗，你等，我给你洗。不洗，走啊！没拿，给我放地下，看嘛，没有，没了。有病是吧？有病是吧？